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到今天呢，全球各地呢都进入了2013年。早上来拍节目的时候呢，马路上静静的，连个人毛都看不着，就老哥一个开着车慢慢悠悠的。其实想来呢，这样的场景已经过了几年了，一直是这样。咱今日点击呢，从来没有节假日，从来也没有休息过。那今天2013年呢，就相应的呢比较特别，原因很简单，人们经历了那么多，2012就在这一瞬间，就大家都不知道结果又知道结果的这种心态之下，就骤然消失了。我说骤然的消失，就是它消失的太快了，很多事情被披露出来，2012真相大白，但是呢却没有结果，它没结果的原因呢？人们认为没有结果的原因呢，是大多数人几乎稍微明白点的人都知道应该有什么样的结果和应该什么样的作为，但是呢，针对中国，针对我们现实的生活环境呢，却当官的人、当大官的人呢，拿着聪明装糊涂，就正应了郑板桥那句话，就是装糊涂。这个难得糊涂，难得糊涂，实际是装糊涂。你说他是装糊涂吗？我说不是，而是无奈。我觉得包含的无奈的成分太大了。法广有篇文章，咱看看他们有多无奈。那法广的这篇文章呢是这么说的：中共七个常委呢公开财产的说法呢遇到了相当大的阻力，而阻力是谁呢？文章呢他上来是这么起头的，他说中共财产的公开讨论在薄熙来倒台和习近平上台之后呢备受关注。那在此前呢，网络上曾经流传过说七个常委呢要公开自己的财产，其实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已经跟大家分享过，那个单子拿出来其实只不过是单位分的，我们已经跟大家讲了，说注意这个背后是有故事。那我们现在看到了这种故事。文章接着讲说，在网上另一个网站呢实际引了一个消息，讲中共前任政治局常委有人强烈的反对七个常委申报财产，并且发誓如果七个常委正式公布财产的话，就让他们很难堪，或者从海外披露他们隐秘的资产，最终让他们下台。这等于就变成了此地无银三百两了。我们早就跟朋友讲过，我说如果这七个常委真这么干的话，那将牵扯到一连串的问题。而这个消息呢，所谓说前任的政治局常委如果认为如果看到了现在这七个常委敢披露家产的话，我们就干他。其实这条消息在之前就有了，在什么时候呢？大概在25号左右，我印象中大概在25号左右。而在26号呢，彭博通讯社呢就把八大家族拿出来，这就是我一再跟大家分享的这个概念。八大家族的财产拿出来，他们之间的关系被公布出来呢，极具冲击力，对不对？应该不应该？当然应该，老百姓当然应该知道自己的钱哪儿去了，这是没错的。但是背后出手的人呢，却有他们的恶的一面，就是他们会引起整个盘面的这种大崩溃。这就我说的是江泽民和曾庆红的坏，他们藏在最后。其实反过来说，大家想一想，无意中、无形中，江泽民和曾庆红把自己对放在了整个太子党的对立面上。这样的消息被披露出来，陈元家族也好，王震家族也好，其实可能原来并不想碰李鹏家族，并不想碰曾庆红，不想碰江泽民，你也挣钱我也挣钱，咱俩别搭嘎。那如果这种背景之下变成了江泽民与太子党之间发生冲突，前后时间是对着的。因为作为彭博通讯社拿出这个消息的同时，有人说这个江泽民一天三次，有人逗我说三个婊子们一天三次，这骂的就很不好听了。他说一天三次呢，又提诗又提字啊，就是说这个意思。所以跟那个时间是完全吻合在一起的。而这种现象呢，在2012呢，我们几次的跟大家分享的时候，基本上是非常吻合的。也就是说，中共的内部权力斗争呢出现了再次分配，而这种再次分配呢已经直接表明太子党跟江泽民集团之间的对立。而西方的媒体呢更多的讨论是说太子党将把整个中共的前途呢葬送掉，所以就变成了舆论对太子党很不利。那你说陈元他恨不恨江泽民呢？
对吧？你说王军他恨不恨江泽民呢？这就是我跟大家说的，所以摆在习近平的面前呢，其实是很清楚的一个道理。可是就在12月21号，我们看到一个最新的消息，在政治局扩大会议上，习近平明确讲，党内高级官员极端腐败，这是不是原话了？就他讲了很长，新华社据说报了，那点名具体的就点出来有的高官在如何如何如何。冲着谁去呢？也有人说这个胡锦涛呢在离任之前3月份国家主席要下来了，到这个最贫困的地方去访问，我们看到了这个秦州啊，是秦城那个地方，那而且他一个突出的一张照片呢，他给当地的女官员这个打伞，这是我们看到那个照片也有，那里提到呢是有两个这个兄弟俩，亲兄弟俩，那父辈是当官的，然后他们是练法轮功的，然后他们遭到了迫害，连续15天的迫害，然后他们用他们自己太子党内部的渠道呢进行上书，就是这么一个故事。而这样的故事呢，再次佐证了太子党跟江家帮整个出现冲突了，这是我们看到的场面。所以你让我说呢，2013年呢可能会很乱，乱到什么份上呢？就是乱到了一种大家都在寻求真相。在寻求真相，在真相被曝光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发觉整个中共势力内部打斗的时候就把共产党瓦解了，这是我一再跟大家分享。所以呢，这一闸拉开了，谁都挺不住。这也就是我一再说，要我要是习近平，我就应该早下手。就是胡锦涛就是当初的前车之鉴，那今天没有太多机会了。正像习近平自己说的，时间很少，他必须跟时间赛跑。随着时间，就在我们说这节目的时候，在昨天，《纽约时报》把戴向龙在家族挣钱的历史呢给披露出来，所以这就一波随一波的。那戴向龙挣钱呢，家族挣钱呢，是跟这个平安保险直接相关，几大网站都登出相应的消息。我们看看其中一个网站它是怎么报的。我们引述的这篇文章是来自于美国之音。那美国之音的爆料呢，文章题目这么讲，说《纽约时报》说戴向龙家人获得暴利。文章写得很长，他直接引述的内容呢是这样的，他说据《纽约时报》30号的报道说，前中国人民银行行长、现任社保基金理事会的理事长戴向龙家人所投资的鼎和创业投资公司，在2002年以极低的价格大量购入平安保险股份，从而获得暴利。它大概涉及的内容很简单，当时2002年，那鼎和投入了5500万美金，但过了2-3年，那平安保险的股价一下暴涨到31亿美元。所以文章里呢，他直接讲说，平安保险在崛起，而金融管制的高官大家族们呢获得利益。这是文章的题目。那2002年以极低的价格，戴向龙的家人呢购入了平安保险相当大的股份，当时涉及到的金额5500万，2007年升值到31亿美元。那目前平安保险是中国保险公司的龙头。那根据官方的这个网站他自己描述呢，寿险和保险业更居全中国的第二位。那文章下面呢就是讲了非常详细的内容。他首先涉及到是戴向龙的女婿叫做车峰和他自己的亲属以及跟平安保险之间的商业往来。那据说车峰呢也发表声明说，整个平安保险股份他没否认他拥有这份股份，但是他说呢不是以他的名字，是以其他人的名字怎么怎么样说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说法呢，大家作为中国人都很明镜，这个说法就是个说辞了，他只能有一种表态，这种表态呢是想推卸自己的责任。那到现在在国内挣钱，谁也没傻的二似的，就是说所有的钱都拢在这个自己的名下啊，玻璃耗子琉璃猫一毛不拔，他现在没办法那么做。所以这就是我们跟大家分享过的，钱公司呢这些呢，其实他可以在别人的名下，最难弄的就是房子。你说房子要在张三放在李四名下，李四放在王五名下，这到时候人不认账，这事儿没法弄，而且不认账的可能性非常大。
老公跟媳妇儿还抢的，更甭说别人了。所以这就是因为文章披露的太细节了啊。戴向农呢，比较起其他的现在的热点人物呢，级别差点，但他实际的官位很高了，但是跟其他的家族比起来呢，我觉得相对还是差。但是有一点我们要注意到，就是西方媒体以他们自己的方式，他们获得了一些资料，而这些资料至于怎么来他不去管，他就可能想说，从另外一个角度上说，我拿到的新闻价值越高，那我把消息批出去就行了，他不会想的更多。但是无意当中呢，是不是被中共不同的势力所利用了呢？这可能性非常大。所以这就是我讲说，大家注意，2013年很可能是在真相披露的2012年的基础上，成为了爆炸性的一年。这爆炸性的一年将为2012年真相披露之后，每一个人针对这样的真相，你的佛性的一面、魔性的一面，做如何选择，可能会出现结果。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